钢铁伞兵郑良峰展现着不可思议的生命奇迹，嘛要祝福伊会当早日恢复到正常的生活，从此健康平安。好，来继续来到苗栗县的深山林内，才有一间梅园国小，有一群泰雅族的囡仔组一团柔道队，成立7年外来，因已经摕下着100多个奖牌，伫体坛拍出着名声。但是因为无经费，这群囡仔练习的场地是伫咧校园上楼尾顶的铁皮厝，环境甲设备拢真简单。带领这支队伍的灵魂人物是38岁教务主任高孝林，伊有博士的学位，嘛有国家奥会工作资格。但是伊决心回到部落，教导故乡的子弟，翻转囡仔的未来。咱继续来看苗栗梅园国小这群泰雅族的囡仔精彩的故事。都是可以住饭店然后可以得奖牌，这样可以保护家人，然后遇到危险的时候就不用害怕了。我想当柔道鼓手还有脚力鼓手，这样就可以帮家里赚一点钱。希望他们每一个都可以用脚力柔道或者是自己的方法去改变自己的生活。训练场内底做了搁再做，高强度体能的训练，规个面大粒汗、细粒汗，刷落来搁较重重。美教疗好，揽力、攻击、该对调的，得分也是失分的关键，输赢拢伫一网里。再来。保护自己是最重要，因为比赛的时候没有学会那个保护自己的东西的话，可能摔一个手会骨折啊，脚会骨折啊。小小年纪练甲真忝，拼死练无放弃。到这个比赛，双边爱用手相演，利用各种的技术和技巧，甲对手演落倒来得分。唔但是靠爆发力、骹手的美力，搁有体力和筋脉力拢爱有够。甲平常时的练习当作是实战。万不利若是受伤，硬劲加力嘛继续练。因是梅园国小的柔道教练队。2年级练到现在，练差不多2年多。一开始怎么会加入？觉得很有趣，想要加入。你刚刚在练的时候，手是有折到？有啊，我跟那个学长摔，他把我腰之后转我手就折到了。因为小时候很皮，被主任抓来练习。一开始会觉得很累吗？很累。我刚开始练的时候，一直被学长学姐摔。要升5年级的时候，就开始可以跟别的学长开始练习。柔道这个项目，很多原住民的小朋友投入这个运动。最重要的其实就是经济考量，因为它不是团体的项目，它是个人积极的项目，它只要一个人就可以出赛。105学年度的时候，我们聘了一位教练，当时他就有提议说，柔道、脚力这2个项目在小朋友他们的训练环境模式其实都差不多的。那我们既然练了柔道，那何不把脚力加进来？小朋友也可以做第2个项目的发展。脚帮忙，对，好呀，往上去抱前面，抱前面，去抱着。抱他的腰，对，很好，瞧，这样裁判就会吹了啊。我们的环境虽然改善很多，但是其实也没有到很好。可是我觉得我们的孩子，他们虽然有伤，他们虽然撞到了，跟我说很痛啊，我就说那还可以摔吗？明天要比赛了，你还可以练吗？他说我可以，就要继续擦干眼泪，继续回到场上。四周围都是山，规片的分布。梅园国小是离苗栗县泰安乡，海拔850公尺，人拢讲是天堂小学。全校敢若只有46个学生，拢是泰雅族的囡仔，其中有15人加入柔道教练队。训练场就是伫校园的厝尾顶，简单的铁片厝内底，几片训练珠啊，设备真基本，但是因常常伫比赛当中得奖。
2013年成立到今仔日，已经摕到超过100面的奖牌和奖杯。我对小孩子他们就是很严格，但私底下的时候不会请他们喝饮料啊、吃糖果，就是训练跟私底下这样我分很清楚。山区跟都市环境真的有差，我有跟他们说过，就是最糟的环境才可以塑造一个最好的运动员。先把自己练好，我们就是一步一步慢慢来。你什么时候当上队长5年级要升6年级的时候，要管好学弟妹，然后自己也要以身作则。12岁组合是囡仔当中的队长，要升国中啊。教练感觉讲伊真有天分，激烈的比赛场顶悬，还有一对小姊妹啊，特别显目。因是3年的一辉，还有2年的一冠。你一开始怎么会加入柔道角力队？我很好奇，好奇什么？就是感觉很好玩，因为这样可以保护家人，然后遇到危险的时候就不用害怕了。练那个很累吗？有一点累，那以后你也想要继续练吗？因为我想要得到很多奖励。经济环境较差，教育的资源嘛无够，是足侪偏乡和部落的囡仔面对的困境。希望透过运动改变囡仔的未来。梅园国小教务主任38岁高浩林，伊有博士的学位，还有国家奥会工作的资格，但是嘛是选择回来家乡，甲囡仔斗相共。穿起来，全部穿好。新衣服小孩会很开心。会啊，他们会很期待穿新的，因为他们在家里其实没有太多的衣服可以这样穿。只有你以前穿哪件 T 恤？没很国小啊，你看，你也是还没有穿好，快点！我自己本身就是这间学校毕业的，然后我也是第一位校友毕业回来这边服务。可是在我前面，在我后面，没有任何一个人，我是我们部落第一位大学生。在那个之前，没有任何一位大学生，别的部落有，这我们部落没有。所以当时就想说，能够让孩子有一个可以让他们支撑下去，继续把学业完成的一个第二专长也好，他自己喜欢的运动或者是才艺也好。能够有这个东西让他们支撑下去，或者是说把我们所谓认为大学毕业这个最简单的门槛去达到。采访这几天，这个小选手密集的训练，都是为着2020年第1场全国角力锦标赛做准备。练习结束，阮队3年的岳林倒转伊的厝里。他明天比赛哦。好。好。你可不可以拿冠军给妈妈看？会不会？会。大声一点，会不会？会。他第一次比赛，我跟爸爸就一起去看他。你呢？对，第三。就当天看他比赛很兴奋的，然后从那时候不敢再去看了，摔得很大力，那种地板的声音，看到会很心疼。很软啊，我们爸爸妈妈看了会心疼啊。我把它回着。你打到你身体，我们就心疼了。岳林妈妈的唔甘是足侪家长为互囡仔加入的原因，嘛是学校推展柔道和角力的难题。但是对囡仔来讲，为什么介意练习？为什么介意比赛？因的回答简单纯真，互人做感动的。可以住饭店啊，然后可以得奖牌。有得到奖牌吗？有。他们看到高楼大厦就很好奇，就是上次看到那个101啊，然后还有搭火车吧，看到火车也蛮好奇。我其实也会跟他们分享说，我也是部落长大的，就跟他们说我可以，应该你们也可以。他们会说，我说我以后很想像你一样，然后我就跟他们说，那你们自己努力。那你来的时候，妈妈可以说什么吗？那就说加油而已，只要摔死1场就有得冠。你在这里问他们说会不会怕，会不会紧张，他们都说不会，我很想比赛。但是你在当下要上场的时候，他会变一个人，要赶快安抚他，然后要增加他的信心。没人加油！
2分哦！再来，站起来！梅园国小最后摕到1面金牌、2面银牌、3面铜牌的成绩。阮甲每一个囡仔伫比赛场顶悬认真拍拼的过程，拢甲记录落来。有个人摕到最好的成绩，有个人表现无讲介理想，失望流目屎。但是比赛过程一步一步拢是成长和学习。就是要给他们正确的观念，输赢不要摆太重，但是要把比赛比好，把你所练的呈现出来，那个才叫做比赛。他们的成长过程中，虽然有很多挫折颠簸，但是也是希望他们能够继续坚持下去。这个孩子对我来说，就像自己的小朋友一样，就是因为在乎，所以会珍惜。我们也没有要说孩子们一定要拿到金牌、银牌。我们最重要的初衷就是有这样的运动，有这样的习惯，他们可以借由这样去升学，改变自己而已。大家囡仔尽量发挥，为部落内的原住民小小的选手，伫比赛场顶悬，唔那是和对手拼输赢，嘛爱挑战家己。这一摆搁一摆的比赛，嘛是因对人生的考验。我想要当芭蕾老师，我的梦想是当一个医生，成为篮球选手啊。我想当柔道国手，还有脚力国手。虽然讲因住的所在较偏远，但是梦想敢若真近。天童小学的囡仔，不管未来是毋是变成运动的选手，希望因会当改变庄脚和都市的差别，会当有真好的未来。